今天我们来挑战一天只吃彩虹色的食物。那你还不快点开始吃，咱俩小伙伴都等着呢，小心心都准备好了。那还等啥呢？弄它。早上起床，我们先来一个彩虹蛋糕，开启美美的一天。然后我们再来一个五颜六色的西西果冻。最后我们来吃点彩虹糖。到了午饭时间，我们来一个彩色甜甜圈。好吃。然后我们再来一个五彩小汉堡软糖，当做饭后甜点。跟那 Q 弹有嚼劲呢。到了晚饭时间，我们先来一个彩色卡通马卡龙。最后我们再来一个我喜欢的彩色棒棒糖。今天真的是色彩斑斓的一天呢。